子丹，替我去寻一些书籍。要那种只教人勤勤爱爱，不劝人向善的，我都要。女公子尚未嫁人呢，不看圣人典籍去看这些，有些出格吧？我让你去你就去，否则我回都城，我就跟联盟说，你如今翅膀硬了，不听我的话了。你看那如何收拾你？别，女公子，佛灯都听你的，但求女公子，在联方面前。 都夸夸我，只要你能帮我寻来，所有鲛人如何做夫妻的书籍，我定教你夸的。天上有，地下无。嗯。傅登这臭小子，哪去搞来这些阿杂的书？没眼看，你这是没眼看，怎么？少商，不是我。你在窗户外干什么？吓我一大跳。听闻福登说你在苦读。 怕什么？你看到了？看到了。我们二郎聚在一起，也是常看。你说漏嘴了。没想到啊，你们这些二郎凑在一起，竟是做此等龌龊之事。孔夫子曰：“食色性也，何来龌龊？”再说，我又不常看。孔夫子说的。 那应该是没错，那不如我们一起学习学习。甚好。嗯。这都是画的什么东西啊？与郎婿卿卿我我。 要做小伏低，什么取义成婚？我呸！什么东西？为何现在这些书简里就不能写与郎婿一起开地扩土、建造县社？对啊，说的都是一些昔年往事。如今女娘们个个飒爽能干，为何不能开天辟地、大有一番作为呢？这些只沉迷于情爱的小书简，都把小女娘们给教坏了。在我看来，世间最美好的情爱。 那就是并肩而行，而非是一高一低、一主一辅。哎呀，你与我，这样便就是最好。说得好，这世上的情情爱爱本无定论，只要两个人相处合适便好。嗯，喝酒。 少商，若是陈伯夫人始终反对你我，你是否还愿意与我一起？阿瑶，你放心，无论我阿母如何反对，我都要与你并肩而行。嗯。不过现在，我们真得好好想想，如何谈情说爱。 此刻我们两个人，不就是在谈情说爱吗？还要学什么？是啊。阿瑶，你真是句句话说到我心坎里了。如今我们就是在谈情说爱，为何要跟书简上学？到时把我们的故事再写进书简里，让他们跟我们学。说得好。
你就喝。我若当初听了长辈的劝告，与皇甫宜成亲，如今还能有这般舒心日子？你我虽为长辈，但也并非事事都能料对。这鞋子合脚与否，得穿的人才知晓。至于谁过日子舒心，只有自身最为清楚。 你也觉得我不应该干涉他？那四府且说说看，究竟哪里不满意楼瑶了？人听闻你气得不得进食，便送来各类吃食。哪怕四府此刻要龙肝凤髓，他也能给弄来。如此还不够吗？娄公子倒是个知礼数，懂冷热之人。可是娄家二房的境况，我不能看着袅袅往火坑里跳吧？ 四府不若换个想法，那娄家二房示弱，人丁担保，寡母长兄自不会欺压袅袅。况如今袅袅待人接物，和风细雨，懂得体谅，这婚后必定能相处融洽。四府是还有旁的想法？若将来泱泱的夫家， 没有娄氏门第高，我担心葛氏会心生埋怨。再者说，泱泱为长，理当先嫁。若袅袅抢了先，岂不遭人闲话？又来了，四父这心里总是规矩大过于天。我早就跟你说过，这家雀和雄鹰怎能一般样？这袅袅的相貌秉性是遮盖不起来的。泱泱自有他的好处， 将来也会姻缘美满，若顾及这些而耽误了袅袅，那更是四父的大大不该了。地府就不必相劝了，这门婚事我是定然不会同意的。四父若真要退婚，我看也不能这么公然的宣之于众。那娄家非小门小户，若如娄家第一次退婚那般闹得沸沸扬扬，满城皆知，那娄家脸面如何挂得住？ 你以为娄家会像对何家那般息事宁人？我知四父下决心，那定是十头牛也拉不回来。如此，不如听我一计。偏你主意多。说吧。这世间男女本是如此，也许未必有多深的情谊。 好曲啊！女公子可是顺华的侄女？
慢点。小女程少商，老丈怎识得我三叔母？老夫黄甫仪，多谢程娘子那日替我传话与你叔母。原来是那个千方百计想找人传信的黄甫大夫。思君令人老，轩车何来迟啊？前几日我听闻你叔母受伤，怕他行动不便，便特意打造了这辆摇车赠送于他。谁曾想你叔父又将这车送给了你。这摇车是三叔母赠予我的，他的伤黄甫大夫不必担忧，从包扎到换药，甚至吮吸伤口的农业血水，三叔父不假他人，全都是事事亲为。若没有别的吩咐，我们就先走了。只是看这天色欲雨，恐怕是要下雨啊。哎呦，我们可没处躲。哦，翻过这座山坡就是圣上主庇过的别院，程娘子可愿前往啊？嗯。啊，既然见不到你叔母，能与程娘子相叙一番也是好的呀。唉，本不想去的，湖南天要下雨，勉为其难，多谢黄甫大夫了。请随我来。少商，我们现在赶回去未必来不及躲雨。我三叔母不愿将过往之事细讲于我，为何不趁这机会去听听故事？学生见过夫子。哦，这位是林将军，因平乱受伤，伤久不愈，圣上特地留他在此休养。林将军，伤可好些了？林将军、单剑兄，你们竟都在这里，你们还不知晓吧？我在义清了，那就是他，他就是你们未来弟父。再去备一碗吧。是。才两月不见，程娘子就要结亲了。善剑与你道喜啊。多谢袁公子。下起来了，不如我们尽快动身去别院吧。雨势不小，我们一同前往吧。程娘子，你就坐我的马车。你那摇车虽有雨盖，但这雨夹风势抵挡不了多少。听闻你风寒出愈，若是再淋了雨着了病，就不好了。罗公子，在下备有蓑衣快马，若不介意，你我一同骑马前往。
那就谢谢子成兄。少成，你快去，我随后就到。那你可得快些。嗯。女公子请。多谢林将军。程四娘子，别院到了。有劳林将军。举手之劳。陈娘子，此处乃前朝匠人所建造的别院，你若感兴趣，在下可陪你逛一逛。此处离华县有多远？雨势太大了，就算赶回去，城门也该关了。今夜你便宿在此处吧。我已经差人前往华县通报陈县令，你不必担心。多谢林将军了。陈娘子方才淋了雨，带他去梳洗吧。我等阿瑶一块儿。罗公子我自会照料，你快些去吧。女公子请。快。哎，少商。阿瑶，你居然又一亲了，可不能就此沉迷温柔乡啊！别忘了，白鹿山夫子们对你的谆谆教诲。当然不会。我与你大兄是同窗，今日我便带他见些兄长之责，考教考教你功课是否荒废。啊？是吧？别院中正好设有一间书屏，二位若想温习功课，那书屏不失为一个好去处。这边开始考教啊？一个时辰已经过去，为何不能考教啊？你若素日只潜心用功读书，怎会心中如此忐忑？好吧，单君兄请问。我问你，你为何忽然来华县？啊？还与那程四娘子一亲了？这也不是书上的内容啊。我没说只考你书上的内容啊。我已仰慕少商已久，就想着离他近些，我就跟来了。仰慕已久？你是仰慕他满腹算计，还是仰慕他心思深沉？单剑兄误会少商了，他只是足智多谋，比其他女娘聪明机敏罢了。他也就哄哄你这般蠢笨的。我且问你，他又是如何认识林子胜的？上次遇险，子胜兄于叛军手中救下少商，少商还帮他治伤来着。治伤？他还懂治伤？
英雄救美，真是好生俗套。不对，他怕是利用智商来换取凌不疑护送你们去华县吧。单剑兄，我不知你与少商之间有何误会，他又是如何得罪了你？但他确实并非如你所想象的那般不堪。得罪？算不上，我与他又不熟，我与你阿兄好歹是同窗好友，我只是提醒你，莫要被他那浇花似的纯良模样哄骗了去。这女娘可不是好相遇的，小心折损家族自身。罗公子、袁公子，晚膳已经备好了，将军请你们去前厅用膳。好。娘子，这边请。与夫子攀谈，倒也方便。没事，你去吧。请吧。愿战乱休弭，风调雨顺。愿岁月不悔，往事不哀。二十余年了，自我遭立地加害，不得已离家游历天下，已是二十余年了。程娘子，今日我倚老卖老，随你叔母叫你一声少商，可好？大夫随意便可。我们相逢既是缘分。少商，今日我同你讲一个小故事，可好？可是讲夫子自己的故事。哎，不过是个小故事而已，切勿攀扯他人。多年以前，有位世家公子，虽父早亡，但才华出众，后名声斐然，受尽追捧。这位公子有个自幼定亲的未婚妻，可惜因未婚妻容貌平凡，公子觉得未婚妻配不上自己。夫人，我在遵义馆处寻了个方子，说是宫中养颜用的，夫人肯想试试。我容色平平，何用养颜？也就你会帮我留意这些。你娶了我这无颜女，如今可是后悔了？我若是看脸娶妻，我为何不化个妆，把自己给娶了？这天下，我还没见到哪个女娘比我更俊。你呀，唉，可惜啊，黄甫仪可不是这般想，他当初并不甘心。夫人，能不能不要再提这个背信弃义、心瞎眼盲的家伙了？那个人家逢大难，远遁他乡。你当初没有提出退亲，已是仁至义尽了。那未婚妻家中亲长，
也纷纷劝说他退婚避灾，可他力排众议，不肯背信弃义。非但如此，他一个小女娘，还以一己之力承担起照顾公子家眷的重责，更甚之，他还要备受未来军故的刁难，所做一切只为盼公子早日归来成亲。而他这一等就是七年。夫子恕我直言，那公子就不该让未婚妻吃的。陈娘子说的也不无道理，天若无道，人就该遵循天命，天若有道，自不会让有情人分离。程娘子待人一向刻薄，敢问程娘子，倘若遇上这事的是娄公子，你等他还是不等？袁公子这问题问的当真是不刻薄。好，那袁公子说我是刻薄，那我就问一个刻薄的问题，倘若是你遇上这样的祸事，你是等还是不等？我先问的，请程娘子先回答。我不过是反问袁公子，请袁公子回答。少商，我不会要你等的。我没说错，少商，我一定不会让你等我的。陈娘子可真是寻了一个好女婿啊。公子王父有位十分了得的护卫，承公子王父当年恩情，自告奋勇愿护送公子南下流亡，途中为保护公子不幸殒命。护卫临死之前将自己的孤女托付于公子，谁曾想就是这段恩情断送了前世情缘。这段恩情断送前世孽缘也未尝不好。原本七年后他终于得以归家，为我阿父贺寿，并与我完婚，可那追随他两年的孤女非在他归家时服毒自尽。若非他执意照顾孤女拖至归家脚步，我又怎会在阿父寿宴上再被羞辱。未婚妻在寿宴上苦苦等待一日一夜，谁知公子并未如期而至。公子心知未婚妻心中悲不自胜，定要与其见面诉说各种原因。
从此斩断与你的前尘过往。公子百思不解，未婚妻苦等了他七年，为何眼看花期在望，最后却偏偏在这一件区区小事上逆骨不化呀？敢问这位公子一直对未婚妻的相貌暗暗惋惜，这未婚妻可心知肚明啊？那是公子年少之想，后感动于未婚妻的情深意厚，便再无此等轻浮之想了。那未婚妻要的可是公子的感动，他不过是希望心上之人能将自己放于心上罢了。只不过没想到自己会碰上一个自负又薄情的混账。夫子，我倒有一问题，若你是那公子，未婚妻和孤女同时掉入河中，你应当救谁？陈娘子不如这么问，若未婚妻会一点水，将将能在水面上浮得片刻，而孤女丝毫不会水，若夫子是公子，先救谁？没错。林将军，若换作是你，你先救谁啊？刻薄，谁最刻薄？你最刻薄。若换作是我，自然是先救未婚妻。若先救孤女，未婚妻可能被水草缠住，可能叫水流冲走。若公子真把未婚妻放在心上，又怎会让心上人有半点不测？难道就眼睁睁地看着孤女死而不救？若是我，我也是要先救少商的。阿阳，还是你对我好，我就知道你不会弃我于不顾。那未婚妻并未掉入河中，此假设不成立。那孤女也未曾掉入河中，只是自行服毒罢了。人死了便死了，只需给那名护卫过继子嗣，将来保他升官发财，让他的香火得以延续足矣。未免有些对不住那名惨死的侍卫。对不住便对不住了，人生在世，怎可能人人都对得住？此话说的有道理，家父也是武将，战阵之上，为护卫他这个主帅，死伤的将士不计其数，也没见所有的将士妹妹女儿都要嫁于我阿父的。说到底，要是那公子早些打发走那孤女，也就好了。这孤女不过就是个跳梁小丑，不值一提。方才林将军说的甚有道理，天有道，自不会让有情人分离。这未婚妻既不能相信公子对自己表面冷淡，实则有心，又不能相信公子对那孤女确实毫无情意，这两个不能互信之人如何结为夫妻？这未婚妻约是想明白了这点才断然退婚，她用了七年时光来证明自己对公子的情意，又断然退了婚，就是为了告诉公子，她虽相貌平凡，但心意绝不能轻辱。夜冷风寒，别再着凉了。
还是批一下吧。林将军自己用吧，我身子好，不需要。子慎以为，那未婚妻实乃大智大慧之人，拿得起放得下，一旦想清楚，便毫无留恋。他现在遇见了对的人，余生幸福平安，对吗？嗯。如今的他，再幸福不过。人生百年，选对人，走对路，方得大幸。陈娘子当真觉得眼下所选是对的吗？少商，